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何佩玲，欢迎收看《地球证词》。今天播出的纪录片是《山谷寻路寻踪》。寻路是蒙古北部察坦人赖以为生的牲畜。刚满18岁的年轻人奎兹罗，为了追寻梦想，独自一人面对险恶的环境，终于追回逃跑的公寻路，成为真正的察坦人。今天很高兴邀请到蒙藏委员会蒙事处海中雄处长来到现场。处长您好。哎，佩玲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我们在今天的这个纪录片就是透过一个故事的方法，然后我们也了解到这个察坦人这3000年来他其实都过着游牧的生活，那跟大自然是息息相关的。那处长您自己本身今天就特别穿着这个察坦人的这个服装来，是不是先给我们介绍一下？基本上察坦人就是图瓦，也就是我们的突厥的后代。是因为他们居住在蒙古的库布斯国河这边啊，有几百个察坦人。那为什么称为察坦人？因为他们在那边放养驯鹿。因为驯鹿人的蒙文就是察坦。哦，是这样子音译过来的。是是是。所以如果称他图瓦人也对，但是称他察坦人更对，因为他们千百年来保留了最传统的图瓦人的生活，没有改变。不像其他在科布多，就是离他那边大概700-800公里外的科布多省，应该有30000的图瓦人，因为他已经融合在蒙古文化的里面很深了。他们也养羊啊、养牛干嘛，或者是种田，所以他们就称为图瓦人。但是蒙古人称为这一批是很特殊的图瓦人，称他们为察坦人、驯鹿人。是，那处长，你刚刚有说到这个图瓦人，那这个图瓦人他在我们中国历史上是怎么样的称呼呢？简单讲啊，就是我们都知道有突厥帝国嘛，从匈奴一直下来，有到突厥的，突厥在隋唐时代，那突厥人就是从这个所谓的这个沙叶闽这一带啊。然后发迹出来以后往南扩张他的版图，所有北亚的草原的这个政权啊，王朝的兴盛跟衰亡都是从北方往南边来。所以突厥人往南以后，我们了解到突厥帝国在隋唐，所以当时后来的图瓦人就是突厥的后裔，他们一直居住在突厥的起源地，就我们现在所谓的唐努乌梁海，就在沙叶闽的地区，就是我们历史课本上提到中国版图的最北边这个沙叶闽，中国极北之地。对对对，沙叶闽。但是这个有很多去探讨的空间了，因为中间还隔了一个蒙古嘛。是。那所以说这个历史的定位这是一个政治上的跟实际上其实会有点差距，差距很大。没错。那我们看到这些察坦人跟他们生活最息息相关的就是驯鹿，那这些驯鹿是不是就像那种北极好像在吐血上这些驯鹿是一样的驯鹿呢？基本上面这个应该这样讲了，这个驯鹿有很多种那这个北极因为是冰原嘛，所以可以脱雪橇。那在山区里面是不能脱雪橇，就直接骑在他身上。所以他是驯鹿，在察坦人的生活中间是食衣住行包括经济的活动都属于他。那我们在影片里面也看到这个记录者他在拍着，就他提到说察坦人是这个沙摩耶族的后裔了，在那边居住了3000年保有不同的这种生活形态跟生活智慧。它的根据在哪里？应该就是驯养驯鹿。然后最重要的是说驯养驯鹿的时候它有一种犬我们叫牧羊犬或牧鹿犬。所以牧养驯鹿也有牧养驯鹿的犬。那这个犬呢他们称为沙漠野犬。这挺有名的。那之所以沙漠野犬会有名呢，就是因为在19世纪后叶这个北极的探险科学探险是非常的风行的。当时很多科学家到北极去做探险。是。那其中一个科学家因为有遇难然后被了沙漠野犬拯救回来脱险。那这位科学家后来呢也得了诺贝尔奖。他在得奖之后呢，他的得奖感言说，这个奖实在应该颁给这个沙漠野犬，因为他帮助我完成的任务，是也保护了我的安全。从此沙漠野犬在世界就非常举世闻名了，变成英雄人物一样了。一直到了1889年嘛，英国的探险家把沙漠野犬带到了英国去，然后从此以后他就繁衍在世界各地，让大家都非常喜欢他。那所以说会不会是因为他的生活形态
以及他拥有的萨摩耶犬，而认为他们是萨摩耶的后代，啊，那这个怎么去牵连上啊？必须要做一些考证了。所以其实定义查坦人最重要的那个特征就是说，他有驯养驯鹿。那刚刚处长也提到，其实这个驯鹿对于他们日常的这个食衣住行都是非常密切相关的。那是不是可以请处长跟我们谈谈，就这个密切相关到什么样的程度？这个食衣住行啊，这个食嘛，这个驯鹿啊，它的鹿奶。啊，是查坦人啊很重要的一个生活的饮料，因为他们喝奶奶茶啊，是以驯鹿的奶做的奶茶。嗯，啊，在我们知道北亚草原民族喜欢喝奶茶，的原因大家都很清楚。是，所以说他们在那边都喝奶茶，只用驯鹿的奶，这在食的部分。是，那衣呢，鹿皮可以当衣服、靴子啊，这各方面都可以用。住呢，因为他们都住在帐篷里面啊，那帐篷的外面所包裹的就是鹿皮，是，然后地上垫的也是鹿皮，啊，行呢，我们就看到了，它都骑在它上面。那当然，它还有一个经济最大的经济效用就是它的鹿茸啊，那是一种药材嘛，是，那不管是在蒙古地区，那主要还是以卖到中国地区啊，它是一个珍贵的药材，可以赚取很多的这个金钱啊，去换取其他生活的必需品。所以他卖鹿茸，然后换取这个生活必需品，也是他一种生活形态了。那其实像是如果是要去驯养驯鹿，就是游牧这样子的一个生活，所以他们几乎是时常去在做迁徙的。那他们这个迁徙的这个规律性，大概是多久会去做一次迁徙呢？我想迁徙啊，主要是要看几个自然条件。嗯，第一个气候是，第二个这个草或者水。嗯，啊，或者是它的苔藓，啊，就是它的食物在哪里，它就跟着它这个食物走。嗯，然后但是他们有一个定义，就是在一个地方不能过久的原因是他不想把这些食物啊全部吃完，要保留它的再生的能力。有这种永续的概念在里头。那吃到一个差不多的时候，他就离开到下一个牧场去。是啊，那所以说他为了这个维持它永续的这个牧场啊，所以它的迁徙的速度其实是蛮快的。大概就是10天半个月啊，就会有一次。嗯，如果是一种大型的草场的话，它可能会待到1个月了。嗯，它一年平均起来大概就10来次吧。嗯，所以几乎常常是在走动的。对，就是说它是依照这个自然条件去做的这些迁徙了。嗯，但是我们知道这个驯鹿啊，它要求的自然环境是非常的严苛。它必须非常的洁净，是啊，它因为它有在冰原上面，或者有很多的苔藓，苔藓我们现在看到都一点点薄薄，可它那个苔藓可能有半个人高啊，啊，哇，就是它这种食物的供给链啊，是一个非常pure 的一个绿色环境，是，所以创造出来一个驯鹿的天然环境，嗯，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那查坦人可以在这世上有很多养鹿民族，嗯，那查坦人是世界上纬度最南的养鹿部落，啊，啊，那北边呢，我们就像刚刚您讲的这个，在北极啊，拉雪车，那是纬度很高很高的地方，它是最南边的纬度的这个驯鹿的民族，是，然后他们的环境里面，我们可以看到养鹿民族的环境都是很干净的，嗯，那图瓦人呢？基本上就是一个养鹿的民族，是跟我们大兴安里面的鄂伦春、鄂温克啊，或是莫里达瓦啊、达斡尔，他们都是养鹿的，而且他们都养萨摩耶犬，啊，这很它的关联性是蛮有意思的。他们的生活形态是因为自然环境形成的生活形态是一样的，因为同样的一个自然环境，你就会衍生出一套生活智慧是相近的智慧存在。所以说，像图瓦，它的沙耶里那边的所谓的图瓦共和国，嗯，大概有20多万图瓦人，嗯，他们也是在养鹿的一个大众的养鹿的一个，当然他们也还有其他的牧业了，但养鹿是很重要的一个生活形态。在新疆也有图瓦人，也有养鹿，嗯，然后在蒙古的克布多，他们也有养，但最完全以养鹿为生的，的图瓦人。在蒙古部落，我们称它为查坦，所以它来源是这样。那其实我们看到这个，当要在等于是游牧的部落在生活，它的这个生活智慧跟我们在都市生活就完全不一样。那尤其他们使用这个节绳的技巧，我们觉得哇，叹为观止，什么东西好像经过他的这个巧手一搓，就可以变成非常好用的工具。节绳呢，它最重要的一个，先要把绳子做出来。
是啊，所以他们在搓揉绳的时候啊，我们看到在影片里面，他是用这个鹿的毛啊，在搓这个绳。我们知道养羊人用羊毛嘛，养牛人用牛毛，养鹿人用鹿毛，他来手边有什么东西就用什么。那森林的百姓他可能用树藤去搓绳，所以当他们搓出来这一鹿毛搓出来的绳子以后，啊，他们怎么学习结绳啊？那当然，我们知道生活上所有东西都需要捆绑啊，或者是牵动啊，都需要这个绳子嘛。那他们怎么学呢？我想他们从小看着父母啊，或是兄长啊，这个在做这些的，他们自然而然就学会这所有的结绳技巧。因为如果不学会的话，他就无法在那个环境里生存下去。所以所有的技艺技巧，都是跟父亲学，而且要学的一模一样。就做一个下一个父亲的准备吧。没错，所以其实整个家庭的啊，或者是一个族群的存在，其实就是一个文化延续下去很重要的一个关键。当然了，这个因为游牧民族基本上是以家庭为一个基本单位了啊，因为游牧民族它不可能大规模的游牧在山区里面，大概都是以一个家庭或一个家族啊为一个游牧单位，在这迁徙上面会比较方便，而且在草场的需求上面啊会有一个定量啊，不会太过于庞大，是啊，伤害到操场。那我们在影片里就看到有一个那年轻的男生，他很仰慕一个女孩，希望能够跟他这个可以跟他共组家庭。那当就有看到说，哎，好像要去提亲的时候，有一些很重要的这些礼物是要去做准备的。那就想请教一下说，就查坦人来讲，他们这些礼俗是如何？那是不是当他们成立家庭之后，他就会变成另外一个单位，就是脱离他原来的家庭，要有他自己的路去了呢？在这个查坦人啊，他们这个在婚姻上面啊，我们来得到这个先讲第一部分，就是他们影片里面去提亲这个部分嘛。那提亲他们要透过媒人，就父母亲不能去提亲，而是透过他们寻找一个比较适合的一对夫妻啊，这个他生活很美满，然后对于两家人都很多互相认识，是，然后委托他，就媒人的角色，就是去做一个这个提亲的这种一个动作。那当然他提亲的时候总要带一些礼物去嘛，那大概都跟他生活上面啊息息相关的这些礼物，包括这种鹿奶做的这些食品啦，或者酒类啦，一些生活用品，包括一些布匹啊，或者这些东西带去哦，见面礼嘛，然后提亲嘛。但是我们也知道这种提亲方法基本上大概都会成功了。那成功中间，像这次他一开始没有同意，他就是舍不得的样子，他要观察他能不能成为独立成为一个家庭的主人。是，所以他经过一个考验之后，然后他们证明他能够成为一个单独成为一个牧民家庭的主人，是，那这个女方的父亲当然就会放心的把他交过去。那生活技能是他唯一考量一个男人的数吧。那我们在影片中有看到这个查坦人，他们在这个移动的过程会经过一些敖包，那这些敖包似乎是有非常神圣跟一些重要的功能，就是不能够去，就是都要绕过它。那是不是可以请老师跟我们介绍一下敖包在在游牧民族他所扮演生活上的这些角色呢？敖包呢，在这个北亚草原民族上面啊，它代表一种神灵的一个住所，像一个神子一样，就像我们台湾我们中国人讲的土地公啊，这样就容易了解了，有这个意思。土地公呢，它保护周围的这居民的环境啊。那它还有另外一个重要的意思呢，它是一个界标地标的意思，好像我们说，哎，我要去哪里，请你怎么去？他会说，哎，你走到哪个敖包，往东走就到你的目的，或者往西走，他以那个为一个路标的意思。所以大家都知道哪一个敖包在哪里。是是是，因为敖包是一个神明的地方，是，所以大家知道走多远会有敖包，走多远会有敖包，所以它有定向的效果。对对对，然后呢，像我们聚会约会，因为草原已经分的，常说，哎，我们今年什么时间啊？哪一个月或什么节，我们在哪个敖包见面？所以说敖包也是一种聚会的场所。那我们到了敖包以后，基本上大家都要下马啊，或者下他的鹿啊。他们你骑着它也可以，但是就顺时针要绕它三圈啊。在绕的过程中，你可能会念一些祈福的词句了，那也可以把周围的石头啊捡起来，把它堆在上面。是，那你也可以带一些自己带一些东西啊，放在上面。像我们就看到敖包上有些哈达啦，或是有人进
像现在可能又会禁酒禁烟啊禁什么哈、啊、或者放一些这个兽的兽脚上去，反正很多东西你都可以放上去、嗯、祈福的意思。是，那真的很像我们经过这个土地公庙，就是这个合适跟他对打个招呼拜拜一下，这感觉是很像的，感觉是一样的，就是保护地方的平静啊、嗯、幸福这样的。是，所以其实游牧民族他们在这个宗教信仰上是跟我们的这个都市人是很不同的。那在影片中他就有提到这巴达灿守护神，还有谈到这个巴达灿的这个恶灵。那其中还有这些萨满在做法的时候，好像他们的随时都可以进入到一种催眠的状况，可以跟自己的祖先去做某种程度的沟通。我讲刚才您提到这个巴达灿神灵这种东西啊，他们主要是祖灵崇拜是很重要的，在萨满的里面，祖灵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当然，地方还有其他不同的神灵会存在。那么要萨满查坦人，他是图瓦人里面啊很特殊一个，他不信藏传佛教，他不信佛教。他没有改变他的宗教信仰，他一直信他的萨满教，所以萨满教在查坦人里面保存的是最完美。而且我们知道，在我们刚讲到萨满教，它里面一些祈福或者驱除恶灵，这种巴达灿这种恶灵，那我们今天在这边我们可以看到，它如果要驱除恶灵的话，它会用这个鹰爪。哦，这个来，鹰是一种神鸟，代表力量。嗯，那鹰的力量最大就在它的这个鹰爪上，鹰爪是驱除恶灵用的，要把它抓走那种感觉，可以驱除恶灵的。是，那我们看到说这一个，这也是我去的时候他们送给我的一个松枝啊，这是祈福用的。我们在影片看到，哎，他烧他的时候在那边在祈福，可以祈福用的哦。所以这个是他们两个在萨满教的仪式里面很重要的一些道具了。所以其实萨满就直到现在在他们的族群里面，其实扮演的这个角色都还是非常重要的。非常重要，因为萨满他里面，因为萨满是一个知识的传播者，也是一个医疗的保护者，因为我们知道在山里面，这个要从高山上到医院到镇上是非常遥远，那萨满基本就在比较附近的地方，他们有一些传统的这个所谓的 medicine care， 就是医疗照顾的这种知识，萨满会的，他会采取草药来医护他们。所以我们知道在他们这个查坦人居住在库斯国的南方啊，有一个镇上啊，叫做霍特克镇上啊，他那边有医院了，有学校，所以很多查坦人是住在那边，但他也有些人是住在山里面。这个他们都会分不同的需求啊，安排自己的生活形态嘛。是。那其实像是查坦人，虽然他们有接触到这种现代医疗，那影片中其实有提到说，他们对于这个身边的这些草药的认识的知识也是相当的丰富的，而且就是透过就是一代传一代交给下一代，就看到里头的这个查坦的这个阿嬷在教他的这个年轻的这个女孩怎么样去认识不同的草药，所以这些草药其实对他们这个生活平常的这些日常保健，其实都还是最关键的吧。对，因为查坦人他不仅是一个渔猎民族，但他是一个驯鹿人啊，也是一个渔猎，但他还生活中还有一个很重要的就是采集。是，这山里面有太多太多珍贵的植物啊，对，这个药材啦，或是野菜啦，或是各种的果类啊，所以他采集这个过程中间就训练出来一套怎么样健身的绿色的这个维护身体的这一个食物习惯，相对的里面有很多的药材的存在，所以他们这种健身的这种知识取自于自然的绿色嘛，所以都世代相传。所以呢，阿嬷我们看到之后觉得很像台湾那个魔法阿嬷那个卡通片一样，他会很多的东西。真的是呢，那真的看到这里我们就难免会有一些担心，像是像查坦人，其实他们晚上我们看到娱乐都已经在看电视了。那当这种等于是所谓的西方的比较现代化社会，当他的一些讯息进到了他们这族群里面，会不会让他们这些年轻人会想要离开这样子的生活，可能去外面见见视野，而去动摇了他们这个原来的传统的生活方式呢？他们非常有智慧的，为了保持自己传统文化跟传统生活。举个例子，就像我刚提那个小镇上面一个查坦的首领，他有四个儿子，他的两个儿子留在城里面就学就业，就适应新社会，那另外两个儿子他就回去这个放养驯鹿维持他传统的生活。他们很有智慧的，为了延续自己的民族的这个传统，他们自己会做一个分配，怎么样保存下来。的确，这个其实对于我们都市人来讲是
蛮值得深思的。我们光看影片，我们会觉得好像在那个地方又没水又没电又冷得不得了，怎么在那边生活应该是非常辛苦的。那就您自己的认识跟观察，他们现在那边生活的状况，他们自己的感受又是如何呢？我想我们在影片也看到哈，他们出去找路的时候或者清洗的时候，他们弄个砍一棵树生火，然后加个架子，上面有个锅，然后就在旁边的雪放进去，对呀，就可以煮茶喝煮饭了。是啊，我们看到他那个路，他们可能大家不知道有没有注意到，他们会拖那个冰块，对，这冰块就可以放进去，就可以煮水啊干嘛。是，所以他们就地取材非常的方便。山林里面之丰富哦，不是我们外人所能想象。他们的智慧完全在千百年哦，跟山哦是合在一起的生活。是。那另外一个，我们常常看到一些外来人进入这个区域里面，就是，哎呀，你们这没有水没电啊，生活怎么过啊？冬天的这么冷，他觉得好像人家很可怜。想洗个热水澡都没办法，怎么办呢？但是他问他，你们会不会想要改变你们的生活？那我记得有一个家庭啊，对着外来者，他就讲，他说：“我们这生活难道不好吗？我有美满的家庭，我有热爱的妻小，我的小孩非常的乖巧可爱，我还有一群驯鹿，他提供了我们整个家庭能够吃得饱、穿得暖，是还有什么比这个更美满的呢？”他儿子在旁边也大声喊：“啊，我要跟爸爸一样，当一个驯鹿人。”是，所以我想，他们的快乐建立在他们的知识上面。那城市人看到他，是不是觉得快乐啊？那是个人的看。所以我想，这个幸福的定义啊，看看，这很难去判断了。没错，真的，这处长最后这分享真的太棒了。真的，什么是幸福？什么是富足？什么是拥有？当我们去看着这个少数民族的时候，他给我们不同的思考。可能我们一开始会觉得他们好像，物质方面是比较匮乏，是辛苦的。可是其实就像刚刚处长所分享的，他们在心理上他觉得我什么都不缺呀，我所有热爱的东西都在我身边呐。到底，这好像知足应该有更深刻的一些思考。对，就像蒙古政府曾经建了一些房子啊，是给这些察坦人居住，可是他们不习惯，又重新回到山林去，他们放弃那些，因为他觉得离他太远了。他愿意到森林最远最远的地方去，寻找他心灵最远最远的安宁。是，这是察坦人的智慧。没错，这真的很值得我们去思考跟学习。感恩处长，感恩。好，谢谢。谢谢。也感恩各位观众朋友的收看，希望下次同一时间继续收看《地球证词》，感恩。